对的，对的，金老师，爱才对的哈。Hypocrisy 呀，应该这是个 S 完后面呀。哦，sorry，我这个拼字很难。Hypocrisy，OK，、okay, so Christina，你看好，OK，hypocrisy，right？这个音节，hypocrisy。嗯，hypocrisy，这个 I 哈，这个 Y 是发一个短音的 it 的音。所以这个 y 你不要让它 confuse 你，是发一个短音的 it 的音，OK？好，所以呢，hypocrisy 这个 c 是发 k 的音，hypocrisy。哦，明白。hypocrisy，OK？hypocrisy，你试试看。hypocrisy。Hypocrisy. Hypocrisy. 下面这个的 hypocrite, 它的重音是在第一个音节 hypocrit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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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两个是，这个是。这个是伪君子，是指那些假冒伪善的人，所以你可以说他是伪君子。伪君子，假冒伪善的人。Right, 假冒伪善的人。OK, 伪善，大概是伪善吧，伪。Hypocrisy. Right.所以一个是 hypocrisy 在重音在第二音节，第二个呢 hypocrite 是指那个人那种的人叫 hypocrite right. hypocrite 在 he 啊、重音在第一个 right hypocrisy 这两个重音不一样 hypocrisy 你试试看 hypocrisy。No, hippo, 你前面那个没有出来 hippo. Hypocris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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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ippo, 注意 po 没有 r 的音 hippo, hypocrisy. Hypocrisy. Po 没有 r 的音 hypocrisy. Po, po 没有 r 卷舌 hippo.Hypocrisy, right? Uh-huh. 然后伪君子的话是 hypocrite. Hypocrite. Uh-huh. Hypocrite. Hypocrite. Right. 就是这个字。Okay. 还有没有其他的字有问题的？有没有其他字有问题的发音？没有其他的字有问题的。OK, 好，有其他的问题吗？今天有没有其他的问题？这个第十二章的第十节，季老师，第十二章的第十节，第十二章的第十节。OK, 好，怎么样？有一个这个 parsimons 这个 parsimons 这怎么说？I B L A S P H E M E S plus plus face famous 这个就不会念这个。OK, blasphemy 这个是 B L A S P H L A S
P-H-E-M-E-S. 对。OK， 这两个的话哦 ，OK， 我们现在的就是我们这个地方的经文里面用到的是 OK， blaspheme， 第一个字是 blaspheme 哦，这个发音的哈，哦 ，blaspheme， blaspheme。Blaspheme，OK，Blaspheme，film，film， 后面有一个闭唇的音 ，film，ph 是发 f 的音 ，blaspheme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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blaspheme，blaspheme 没有问题哈 ，blaspheme， 嗯，这是一个名词，一个什么动词？对，一个是名词，一个是动词 ，blaspheme。Blasphemy 是指的是、那些 Blasphemy 是指就是说那些什么猥亵人啊什么那些字猥亵名词、亵渎好像这里边叫亵渎圣灵是不是就是你不要亵渎神 Blasphemy 这都挺重要的词常常说这亵渎圣灵 不能赦免不能 得罪圣灵对，没错。Blaspheme，film 是它的动词 ，film 是动词 ，OK？Blasphemy 是的，对，是它的名词。那下边这个就说这个名词，这个怎么读 ？Blasphemy，blasphemy 这样的道理。Blasphemy，OK，blasphemy。Blasphemy，OK，Blasphemy，me， 因为它 my， 所以后面 OK，Blasphemy，OK，Blasphemy。这个呢，上面这个的话到 film 就没有了 ，film，Blasphemy，OK， 异不发音这个 ，Blasphemy，Blasphemy，Blasphemy 跟 Blasphemy， OK， 两个不一样。好，这个重音都在第一个哈。Blasphemy。Blasphemy。好，谢谢。这两个是对美国人来讲发音也是有点困难的。Hypocrisy 跟 hypocrite， 一般你没有进过学校，你可能不知道；没有读过圣经，你可能不知道这个字什么意思。但这个字很重要啊，伪冒假善。对对，伪善，假冒伪善。Hypocrite 是指那种伪君子，那种假冒伪善的人，故意装的像个善人一样，其实他是不是。Hypocrite， 不是。Hypocrite. So he is a hypocrite. He is a hypocrite. Hypocrite. Right. Okay. Okay. 好，还有没有其他的字 ？Blaspheme 跟 blasphemy 这两个字也是常用的哈。啊，是啊。对。Blasphemy. Right. Okay. 好，还有没有其他的字有问题的？有一个字是 abundance.Abundance 这个字很常用 ，abundance， 所以是 abundance， 丰富。比如说，丰富可以讲什么东西？工作的内容很丰富，吃的饭很丰富，它的
资源矿产很丰富，这个国家的资源矿产很丰富，它的人脉关系很丰富，它的知识很丰富的丰富，多彩多姿多样化， abundance， 这个就是 abundant， abundant， rich， rich 是富有。你把另外一个词 abundant 放上去了，我第一个字 abundance， 这个是很丰富。OK， 吃的很丰富啊，东西很丰富，矿土矿产资源很丰富啊，中国的国家的地理的各种物地貌很丰富，这都是 abundance， 多彩多姿多样化 abundance。 第二个字是 aban， 这个 a 的发音就跟 apple 的 a 一样。 OK， 所以是 abandon， abandon， 啊哈，这个小鹿被他妈妈遗弃了，他妈妈不要他了， abandoned， OK， 很多爬山的人留下来，留遗弃了很多的垃圾在山上，像喜马拉雅山上很多的垃圾都是登山客留下来的， abandoned， 这个孩子被他妈妈留在福利院的门口，不要他了， abandoned，昨天那个叫什么 Debra 的那个上里头有这个大陆被 abandoned， 对， abandonedabandon， OK， 被遗弃了 abandon， OK， 所以叫 abandon， abong 跟 aban 不一样， abundance， 然后 abandon， 然后遗弃是 abandon， abandon，这些其实都蛮重要的字，都蛮重要的字。Abandon，这类 abundance， right？ 上帝给你预备，上帝的预备都是丰富的。Abundance， 不要离弃上帝，不要，上帝不会遗弃你，他不会。OK， 不要背叛上帝，不要遗弃，不要遗弃上帝，不要走开。Abandon， 那个是 abandon。OK， 上帝不会丢弃我们，不会把我们丢在这个世界上，不管我们，叫做 abandon。Abandoned， 离弃。OK， 好。还没有其他的问题？有没有其他的字不太清楚的？还有一个字，但是我不知道在哪一章哪节。嗯，我只是记录下来了。它这个是，我也不会念。Proclaim， 就这个词，这个句话，proclaim吗？对对对对 ，AMAIM， 对 ED， proclaimed， proclaimed， 我们去传福音的时候，大大的宣扬什么东西叫 proclaim？ 宣扬，宣扬，proclaim， 比如说 proclaim the gospel， right？ proclaim the proclaim the gospel， proclaim AI 你要发 A 的成音，proclaim 你的那个 C 跟 L 的时候念的要顺一点， C 不要拉太长，如果 C 它拉太长变成 claim，不要这样咳，不要咳出来。Proclaim the gospel. Proclaim the gospel. 后面那个字是 roof 加 s， roof 是你的屋顶，你们家的屋顶。OK， 屋顶叫做 roof。OK， 好，还有没有其他的字？ Proclaim， 你也可以说 proclaim the good news， 好消息，对不对？把好消息带给你， proclaim the good news， proclaim the gospel， proclaim 天国，我宣扬天国， proclaim the kingdom of the God， right？ OK， 这都是你可以说，这个不太什么对机构，他们宣扬好的意识，他们宣扬现在要大家要节省，对不对？因为通货膨胀，他们宣扬他们的政治
客他们的经济理念都是用 proclaim proclaim， 就是有点像宣道一样，正式向大家宣告叫 proclaim。 今天好多词都非常的哎呀，你像这个 proclaim 哈， proclaim 这个 announce 两个是不一样的啊。 announce 是说短期的， 我宣布一下哈，下礼拜二我们去郊游，这个是 announce， 这是 announce， 就是一个事情的发生，下礼拜二家长会所有家长要来 announce OK， 下个礼拜开始我们学校操场要施工了，小朋友上学的时候注意啊，绕道而行 announce， 这是一个 announce， 就是行政性的东西，短期的 OK， 好，这个可以 announce， 我们政府发宣布了现在因为疫情的关系，好，每个人发500块钱 announce， 这个是 announce， 政府宣布了每个人都要做核酸，这是 announce。 proclaim 是一个长期性的，而且是一个重大的决策，而且是希望你们都照着做的这个意思，所以就不一样了。我现在有个政策，希望你们大家配合，我现在要你们都环保，要你们都要有环保意识，我希望你们都配合这个经济政策，我们国家未来的发展是什么，这种东西就要 proclaim， 你得像这个意思，就像传教士一样，不停的传不停的传，你们得照着做照着做，我苦口婆心的一直讲，这个叫 proclaim， 正式的宣扬。 对，这不是一时半会儿的事情，做完就了的事情，不是。所以要 proclaim， 凡是你要宣导福音啊，政策啊，哦，将来要做什么事情啊，我们人或者是我要宣导老师在课堂上也是一种，他宣扬他的教育理念啊，哦，我希望每个人将来你们都做有用的人，他这个就是 proclaiming， 对不对？希望你们能做到叫 proclaiming， 不是希望你一辈子都一直做下去的，不是说你就今天做个好学生就好了，他是希望你一直都做好学生，我希望你们都注意品德的修养，我希望你们都好好努力读书，这个要 proclaim， 不能用 announce。 announce 是政策性的，下礼拜二郊游这个可以，下礼拜三把作业交上来，这个是 announce OK。 proclaim 就是长期性的东西，要你们照做的，比如说人生观啊，对你的指导啦，哦，希望你将来做个好学生，希望你孝顺父母啊，实践宣扬这个实践全部都要用 proclaim proclaim， 所以 proclaim 跟 announce 是不一样的 OK。 对，你看理解到这个程度之后，如果我们写文章的话，你绝对不会用错你一定不会用错，因为你写的到底是什么你自己知道吗？所以有的时候这个英文的这个你光凭背单词啊啊，我把这单词背下来，然后查一下字典，但是你不知道它的背景。Yeah， 你像咱们读了圣经后，对 proclaim 这个词的背景特别了解之后，你怎么着都不会用错，而且你看到这个词的时候，你就知道它后面写的那个意思的大概内容，你就知道了。它如果用 announce 后面写的会是什么，或者是 proclaim 写的会是什么，它如果写拧了，你就能指出哦，写的这个人不地道，英文不地道，这英文地道不地道就在这儿。咱们很多词咱们不知道背景啊，咱们读圣经就知道很多词的背景了。对呀，啊，而且那个这是一个最好的办法，那个例子很鲜明。如果耶稣宣布下个月二号他要到耶路撒冷去讲道，那是 announce， 对不对？他说下个月二号我到耶路撒冷讲道，你们大家都到那儿去听我讲道，那是 announce， 他宣布这件事情。proclaim 呢，是耶稣一辈子都在做的，他一直都在宣讲天国的福音，这个不能停，不是说星期二做完了就了了，他是一直 proclaim the gospel， 对，就不一样了。这个真的是让我们觉得哎呀，这一下这个词就活了，你要光看单词背单词，哎，这单词是死的，你没有这个活力。这样一读圣经哈，啊，哇，就觉得我刚才抓这个词，但是我不是因为有时候那个季老师讲的很快嘛，一开始，所以说只能查查记一下笔记，回头再去找去。对，哎呀，所以这课后这个辅导啊真的是也超级重要，这一重复我相信这都知道了，我们要宣扬福音的话那就是这个，对，绝对不是短时间的啊，下礼拜二对，这个词就要宣布说
下礼拜二有个讲道在杭州举行，你们大家都去听去，在北京二环举行，你们都去听去，那是 announce 郑重有这么这个有新餐厅开幕，这是 announce 对吧，宣布这个事情，这是 announce。 Proclaim 就不是了， Proclaim 长期性的做的，这俩词一比，一个是活的，一个是死的，那个词好像就是局限内部什么的，这个 proclaim 就是非常的传出去。 proclaim 你的重音在后面， proclaim proclaim 重音是在 proclaim proclaim claim 在上面， claim claim 是在这儿哈，啊 proclaim proclaim 第二重音。 OK proclaim、yeah.嗯，哎，还有一个词哈，我也是就是没有记太那个，好像是P L E N T Y 是很多的意思吗？跟那 much 那个意思一样吗 ？Plenty of， 我们常常用 plenty of， 有相当是很多，相当多的意思啊，相当多的 ，right，plenty，plenty， 就是 much、okay.。Very much 的意思，很多的东西 ，plenty of、哦。跟这个是，哦，是那什么哈，同义词、是吧？对，那个 much，plenty、okay. 很多东西 ，plenty。OK，plenty、okay?。比如说，我们家长了很多的，我们家有相当多的那个番茄哈，西红柿。你来我们家拿西红柿吧 ，plenty of。plenty of 也 plenty of time 时间相当多 ，plenty 。哦，也可以这个，嗯，嗯哼 ，plenty， 这个跟 much 是相同的，谢谢 ，OK， 还有其他的问题吗？还有一个词 ，this song， 这个词您帮我们讲一下 ，this song， this on， 哎，这是什么？不认那个 ，this on， 啊 ，this ons， 啊哈 ，OK，this on， 不承认的意思是吧？不承认，不承认，你不认。彼得在那个三次鸡叫，三次不认主啊，就是这个词啊 ，this on。This on, this on, 重音在后面 ，this on, on, on。嗯这个后边这个 on 就是不就是自己吗？是吗？啊，不是，这个 OK，on 可以是一个单独的动词 ，on。我拥有你眼睛前面所看到的这个房子就是我的 ，I own the house。我拥有这个、，right? I own the house。Disown 呢是不认，不承认这个事情。OK， 这个事情我根本不认，他跟我没关系。就像彼得三次鸡叫，他不认。人家问他，你是跟他一伙的吧？啊，你也是从那个地方来的人？没有没有没有，我不认识他，我不知道他是谁。嗯，他太害怕了，他怕他也被给抓起来，因为现在耶稣已经被抓起来了，他要被抓起来那还得了？他就 disown。disown 这个词不会。哦、你念的时候一定要有个鼻音出来，所以是哦，有没有有个鼻音出来？哦 ，this on， 嗯 ，this on， 嗯 ，this on，this on，right，OK， 还有没有别的字？那个麻雀你再帮我们读一下什么麻雀 Sparrow、oh, Sparrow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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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 你就当没看到 W 当没看到 Sparrow、oh. 那个 A 是像 Apple 的 A 一样那个 Apple OK、oh, Sparrow OK Sparrow Sparrow、mm-hmm. Sparrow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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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麻雀 ，OK，Sparrow、okay,
spiral, spiral. 没有，不要念 I 哈 ，spiral。OK， 所以 I spiral apple 的 a， 如果你会念 apple 的 a, apple, apple apple apple， 然后 sparrow spiral sparrow spiral， 然后 s 不要念的太长，不要 spiral， 不要这样念 sparrow spiral sparrow spiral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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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parrow sparrow sparrow。有点卷舌哈 ，spiral， 有点有二了，你已经看到二了，嗯 ，spiral，OK，spiral，、okay. 一定有卷舌 ，right，this on，this song，spiral，this on，this on，spiral，spiral。不要念掰哈，不要念成掰开的掰，不是掰哈。哦哦哦。掰掰掰。Spiral spiral。掰 spiral spiral。No， 不是 spy， 掰就 i 就不对了，不是 i 字母。Spy 它是一个偏音，它是一个中间音。Apple 的 a a apple a pyro pyro。Spiral, spare, spare， 而不是 spy。你不要念成拍手的拍，也不要念成拍的拍。这个不好念。你念，如果你念 ，OK， 掰开的掰，比如说掰开的掰，或者是拍手的拍的话，那个都有 i 的，都有 ai 的。我们没有 ai， 我们是一个 a， spare。Spiral，spiral， spiral， 不要 i， 你注意一下 i， 嗯 ，spare，spare，spare， 所以这个 a 可以跟这个 a 跟 ai 是不一样的 ，OK， 这个 a，OK， 后面是说梅花音吧？是放那个梅花音是吧 ？Apple 不是那个吗 ？Spare，spare。Spiral, spiral, spiral, spiral. 你已经到掰了，你已经到掰了。我听到一个e的音出来，当e的音出来就变成 a， 变成 spiral， 你变成念 i 了，没有掰，不掰，它是 spare, spiral, spiral, spiral， 不能掰 spiral, no， 不能掰 spare。Sparrow, sparrow, spare, a, a. 你注意听哈，你注意听，两个音不一样。Sparrow, 一个是，注意听，一个是 a， 一个是 i 后面 i 的音 e 跑出来，所以是 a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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啊哈 ，spare, spare, spare, spare。Sparrow， 嗯哼 ，sparrow，right，sparrow，sparrow，sparrow，apple，apple，sparrow，啊哈，sparrow，sparrow， 对，不可以念掰，不可以念拍 ，OK， 所以你一掰掰就出来一个 i 的音出来了，一听就知道，对，是 sparrow，sparrow，sparrow，no， 注意注意掰。Sparrow 那个梅花音 Sparrow 让你念 Apple Apple 所以很多人把它翻成 iPhone 有没有 iPhone 有的人念 iPhone 不对不对不是 iPhone 因为你 i 一出来就不对了所以它是 Appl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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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ight Sparrow Spiral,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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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pple, spiral, 不要 i 哈 ，spare, spiral, apple, apple, spiral, 广东人念成 apple 也不对，没有 r，
这个字是 apple， 是它的 apple 的中间音，它是一个 a， 对 ，sparrow，sparrow，sparrow， 嗯 ，sparrow，sparrow， 你的 r 注意要从喉咙深处出来，不要在嘴唇前面。如果你是从嘴唇前面出来，你就会变成 roll roll， 好像我们要发 roll 的那个音，不对 ，barrel， 它是 roll roll barrel barrel， 啊 ，sparrow sparrow， 啊 ，sparrow barrel barrel， 哦，好辛苦啊，读这个字，谢谢谢谢 ，sparrow sparrow barrel barrel， 嗯 ，good。Barrel， 还有没有其他的音？有没有其他的？好好念，好好再学习，谢谢。Thank you. OK， 好，那个没有其他的音呢，我们今天就停在这里了。还有什么问题的话，我们可以在那个群里面讨论。OK， 群里面讨论。就今天这几个字其实都蛮重要。刚刚我们讲的 hypocrisy， hypocrite 啊 ，bless。Blaspheme, blasphemy， 好，这几个字都很重要，大家可以回去多练习一下。OK， 好 ，OK， 好，那我们今天就停在这里。OK， 大家谢谢谢娜，辛苦了，好，谢谢大家，拜拜。